先找完那些行李的东西。行李。真的，他的那个准星的那个点可以开。什么声音？哎，有人了，什么声音？有人了。有听到啊的一声呢？你的声音啊？哦，我是。係貴耶，係貴，看係貴。那邊這樣多字。那是哎，完了，喷血！哎呀！我們拿下龜殼。我下龜頭哎！龟頭，我拿住龜頭，我的。我有生存，我要殺掉他。人頭 ，what the fuck？ 什麼？人頭？我的，怎麼會有人頭啊？哇，這裡兇殺現場哎喂！還有密碼哎！電話。有啊，這電話不懂怎麼嘞？有講。哦，他應該是害我們回音的關係啊！喂？不回音啊？就是因為這個東西啊！不要按這個 Q，會有回音。可以拿幾個？一隻個？哦，一隻個一般多。兩個炮，你後面那些會掉住的，你掉下來那種啊？雞蛋。哦，我操，這個有點麻煩呢，把這數。是不是？我跟你講，這遊戲建東西超辛苦。不會我。你建什麼？這個？啊，那螢火。這樣大哥。這邊有樹。會燒掉嗎？按。不會吧？你太暗了，你真的暗到我不能哦。恐怖我怕東西。不會啦，兩個人就還好，一個人玩就別怕。哦。我這個書本，然後我用書本來照明。這砍樹可以拿樹葉。哇塞！有誰嗎？誰？又冷又色，我操！嚇死掉了，剛才那下。很冷呢，怎麼辦呢？等一下，我感覺我要死了，我要去保存了。好像可以直接睡覺哎。睡。安靜。期待。老哥，什麼聲音？野人！我去媽的！媽呀！很多。這樣，走。砍他們呢？砍！我不懂。兩個人吧？走，砍了啊！三個嘞 ，CB。走，3個就走，2個就打。哎呀，寶貝，雞掰！我去推給他。你不要砍後面的啦，真的，我要在，看，在那個，在那邊咯，媽的，後面砍，是真的，還以為很遠呢，靠腰，給你砍到現在要斷了，喂，你寄過來看的，我來看，要斷了，還皮鞋嘛？不會嘛，哪會哦，給你砍到斷了，幹飛。才兩個，不用啊，你的樹底下我們就一堆樹枝可以撿了。建好，螃蟹了，我上來了。這屋子竟然沒有用放不到獵人小屋放不到，這個屋子沒有用白美吧？這間真的是這樣看那美景哦，沒有什麼用真的。5 hours later， 這野人，走，快看啦。有咩？兩個人喺邊蹲住。哦，蹲住。看啦。沒有啦，他們在睡覺。來了。當，右鍵，我當，你看。救上救。OK，救上救。救，你在救。哎呀媽！你救。竹竿好看，這是溜滑梯耶。很多他們晚上會不會回來哦？2 hours later，野人啦，雞掰！我操！來，當，我當，後面，砍了，靠背，掉，我去你！等等，將救你！哇，上面夠力了喂！哇，上面很猛，真的很猛。講啊！一個大琥珀。哇咩哇！我操！走，一環。可以。我操！這個在海花這樣的確有。
可以去很远。哎，我们要上岸了吗？你看，帮我看在左边呢。到，妈呀，我们坐这个船坞好像有点废。这船坞里面好像不能放那个火把，有点麻烦。哇，你烤梦西哦，整个人都拿去烤。什么东西？这个真的可以站得上去了吗？能瓜，我不知道。我们弄完了上不去的话，我马上退出游戏。勤劳的搬运工，输倒了。喂！我们被树压到就不会死，我的屋子被树压到就爆掉。东西哦，什么物理引擎哦，这个。肚子不会饿啊？还好哦。中午要吃野人啊，你肚子饿啊？饿哦。叫野人啊，叫野人来吃。麦当劳欢乐颂。平台。我的兔子跑进去水里面。我挡，看是他打谁。我的滚哦！哇，滚的，滚到了。就，哎呦，是啊。超多野人啊，小文家上面。不好哎，无限供应野人肉、自助餐，看到没？等我，我体力。很够力的那种，很够力的那种哦。没看到哎，你看得到哦？很够力的那种，这边。我跟你讲，懂是野人王哦。你看他装备就懂了。没有啦，我只讲他很强这样的感觉。来录啦，来。我先逃，我跑完，哎呦，我逃不掉，很多人，哇，哎，6、7个哎，哎呦死了，